怎么突然想到来超市啊？嗯，我想买一些做饼干用的材料，可以吗？什么时候这么客气了？走吧。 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吗？你还有什么要买的吗？哦，我想去买一块咖喱。等我一下，我们这边有促销活动，这个酱油现在买一送一，特别划算。这个没有这个划算。嗯、啊，我还想买一包薯片，你等我一下。您看一下这个，它销量特别好。 小韩，<晨>哎，你怎么了？嗯，差不多了吧？嗯，可是我还想再买一点。你再买的话，等会儿我可扛不回去了。走吧。 你手怎么那么冰、啊？我有点冷。好、啊，那快回去吧。完了完了。完了 一出超市就真没机会了。陈涵，哎，来了。你怎么这么慢、啊？ 啊，我还想买点东西。等一下，你看你，刚才又冷，现在又出汗，你到底是冷还是热？呃，与男神同行，当然是紧张的发冷，兴奋的冒汗了。傻瓜，走吧。 是时候展现我米其林大厨的才艺了。鸡蛋，薯片，溜溜梅，没几个能用的呀。叶展涵小朋友是专门来坑姐的。 试试吧，希望这坑姐的配方不会把烤箱给炸掉。 马上就好了。先说好，你保证不会嫌弃。 饿到现在，再嫌弃也没有办法、嗯、要不还是算了吧、嗯嗯。啊！烫到了吧？这，你确定是饼干，而不是黑暗料理？ 呃，要不我先帮你试,试。哎、啊，我自己来。<coughs> 品相虽差，味道上可。